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人人都能懂。今天我给大家讲一下汽车空调压缩机压力开关触发的3大原因。首先，我们来认识一下空调的三态压力开关。所谓空调三态压力开关，就是空调在3种不同状态下，实现3种不同工作状态的转换。那么，空调有哪3种不同的状态？一、因制冷液的泄漏而造成的低压压力低于设定值。为了保护压缩机，此时的压力开关关断压缩机运行。二、由于空调系统散热不好或者堵塞，造成空调系统压力高于设定值。为了保护整个空调系统不受损坏，此时高压开关关断压缩机运行。三、中压压力开关。中压压力开关大多都是在停车的时候工作。正常的情况下，散热风扇都处在低速运行状态。停车的时候，由于空调的散热条件发生了变化，此时空调系统温度开始逐渐升高。将空调系统温度升至中压设定之时，为了改善空调系统的散热条件，此时散热风扇开始高速运行，实现散热风扇的2级变速。如果停车时空调不是太凉，也许是因为散热风扇不能高速运转而造成的。检修空调2级变速电路，便可排除故障。欢迎大家关注、点赞和留言，祝大家每天都过得很愉快，谢谢大家。